周深居家好男人技能满点，还有谁不知道吗？居家好男人必备技能一，做饭。要给你放点姜和蒜吗？多点多点，火好大啊。它只是一个黄瓜，香味出来喽。但我们这个菜有可能会特别辣，我已经闻到辣味了。有有有，还可以，比想象的好。就肉吧。我只是切个青椒而已。没有啊，干嘛？我先说，我随便炒了、啊，好吃不好吃我不确定哦。这是豆瓣酱吧？好像不是。得啥你往里放就行。嗯？我不知道那个是不是豆瓣酱，我不管了，我随便炒了。是这样吧？好辣呀！救命！味出来了，哎，好香哎，出香味了哈。起锅，好好吃哦，你确定吗？真的很好吃，好好吃，好好吃，可以吧？嗯，好好吃，嗯，真的好好吃，一点不知道，好好吃，特别好吃。哦，重点来了，土豆，是我最喜欢吃的土豆。我就用它做一个洋芋粑粑吧。先把土豆削皮，削完皮之后把它切成大块一点的片，把它煮熟。那需要10分钟，我们就先来做一个麦片杯吧。现在土豆已经煮熟了，我们要开始做我们的洋芋粑粑了。首先我们先关火，把土豆捞出来，然后把它捣成泥。从早上倒到中午，再倒到晚上。嗯，早安到午安到晚安到先捏一个圆，成功啦！第一个洋芋粑粑，我有可能可以把它捏成小黑的样子吗？我试一下啊。对不起啦，小黑。我们现在要开始做洋芋粑粑的最后一步，就是把它炸至金黄。哇塞！背景音乐当当当当当当当，放到盘子里，是不是很简单？真的很简单。哒啦！好夸张的胃口。然后，你以为就在这里了，对不对？错，其实真正的洋芋粑粑的灵魂。我的辣椒粉，谢谢。如果这个时候没有出现，我就会很尴尬。哇，一身的疲惫都已经被消去了，没想到吧？就这样做完喽。必备技能二，整理衣物。老师，你会不会网上那个就是抓两个点，就
整好的那个。会，但你教我一下好不好？那我不教你那种方法，我教你一个真的是好的方法。好，顺便还拉踩了一下那个方法。那个方法为什么不好？但是好像很难学会。那个好酷，听你那样讲，那个是啪啪啪。但是我们正规的就是说，你会发现每件衣服它都有的 logo。嗯啊，但我们要学的是什么呢？怎么把这个 logo 露出来，辨认它？对对对，哦、否则的话你会发现所有的衣服全都是白的，然后你就这样子、每件衣服都是这个样子。哦，但是这样子叠一件就要练习啊，要不然时间。有请，不是幺蛾子。你看他叠衣服哦，你们注意看了，他叠衣服是要在桌子上面叠。哎，你呢？啊 ，No need， 我在我的身上叠。在身上，我天哪，就是身上跟桌子一样平呗。啊，干你屁事啊！气死我！可是你有看到幺蛾子有一个特殊的叠法吗？你看，你看，一秒钟，对，两秒钟。哦，这个我也会。开始喽！当！哇！还挺震撼的，因为我真的觉得白色的很好搭，然后不仅是挂的这些，下面看得见吗？下面这也是我折的白 T， 看见没有？这也都是白 T， 这都是白 T， 这都是白 T， 所以我真的就是我每天都有换衣服。不过我的黑 T 呢？没有黑 T 的呀。当当，黑 T。好了好了，先不管黑 T 了，这证明是我还是有黑 T 的，不是只有白 T。那么今天我们一起来数一下我到底有多少件白 T 吧。出于严谨一点点哦，好多，出于严谨一点点，我们是不是要把它仔细的分一下，就是带 logo 的和不带 logo 的衣服嘞。到眼睛灰色都没有了，接着灰色我开始摆设，打脸，放置白金，白金，白金，我白金，哈哈仔细深挖肯定还有，但是就先这样吧，开始喽。我后悔拍这个了，因为我真想把它重新又再叠回去。等等，这句话似曾相识啊。如果我在家里我要尝试学习他们收纳的话，我可能收拾到一半我就后悔了，我说为什么我要做这样的事情。我试过很多牌子的白 T， 那我找到了一些比较好穿的，然后就是一些穿的比较舒服比较好配搭的，然后也有那种就是比较大一点点比较厚一点可以穿出去的。我刚找到了钱，那我跟你说话要打了吧。然后麻烦我的左右脑要开始分别记了，那边是有图案的，这边是没有图案的。等一下，这边是多少啊？这边是一完没有任何图案的了，一共是件啊，我们后期可以把它声音消掉的。那你刚才有没有仔细看呢？我用了多少件纯白 T 呢？好，那我先来数一下带图案的。我现在特别聪明，我是没有办法左右脑同时记两数字的，我就专门剩下了有图案的，好像一般人也都可以做到，呵呵，知道吧？开始数了，这是黄色的，我们算了。带图案的是件，那所有的白 T 加在一起，件，我一共有的白 T 就是件。什么东西啦？一般准备就是日常会换洗的一些裤子，然后会有睡衣。哎，其实我准备的东西都很无聊，就大家都会准备的东西啊，裤子要换的内裤，然后这个是，这个是袜子。然后这种特殊情况出去一定要戴好口罩，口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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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戴好。我一般出去还会带一个擦脸巾，出差用起来会比较方便。然后会戴隐形眼镜，因为我是近视。看到这里的小朋友们一定要爱护自己的眼睛哦，因为戴隐形眼镜真的很麻烦。鞋子，另外一双鞋子，洗漱包。那我出差就一定要带的是白 T， 白 T。白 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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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折好，还是没折好。白
白 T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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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及内搭白 T， 一般都是出去几天就会准备几件白 T， 就感觉会比较方便，而且比较好搭。平时可能就穿个衬衣在外面，然后套个白 T， 就可以出去了。因为第一站去是三亚，所以就比较短一点的裤子。哎呀，还有一件白 T，差不多就这些了。哎，哪里来的口音？差不多就这些了。然后这是就是比较私人的衣物。必备技能三，带娃。你能这样表现，就说明你很要强，你希望你想赢，对吧？非常正常，就说明你很有责任感。来吧，过来过来，亚军队伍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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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各位同学，我们今天啊要做这个游戏，其实不是为，主要就是要告诉大家，这个交通规则也要从小学习，要有安全意识。大家表现都非常非常的好，于是你们四位老师带着你们每组的五位同学，大家可以一起去购物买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走，我要去买雪糕。咱们一个个来，一个个来，一个个来。你想要什么？我给你拿，你找后跟老师啊。好，来，你想要什么？金币。金币吗？好。哎呀，我要拿这个。你要拿哪个？这个。嗯。好，等一下我付完钱给你们。你要这个是吧？好，我们机智小队的都五个选好了哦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五样。这五样。这个两个币，一袋，然后你不喜欢我们小朋友吗？那这个打个折。我今天有赠品，今天有赠品，然后这里就九个币吧，一共九个币。打个折好吧，我给你五个币。五个币。好，我让你去拿五币。孙孙，把我的五个币给我吧。今天有赠品。我给你五个币，谢谢。机智小队啊，你是哪个？口香糖。口香糖，你是哪个？你是粉色这个对不对？你是拿的这个对吧？我刚才拿的了。这个，这是你的。谢谢。好，打来开不？要打开对吧？那我大幺幺三。好了，来，这还想买啥？这个。谢谢这个哥哥。你们这么喜欢唱歌，那你们知道唱歌会经常有个练习方式，就嘟嘴巴吗？你们知道和声吗？哒哒哒，你们看一下，你们来，我们来试个字，光光光。周震哥哥，你小时候最喜欢听的歌是什么？我小时候喜欢听邓丽君的歌，你们听过邓丽君的吗？没有。无言独上西楼，月如钩。你们现在最喜欢听什么歌？大雨，大雨，大雨。这么会说话的吗？三、二、二、一，开始。啦啦啦。所以说，我什么时候可以拥有一个周身呢？